父亲，对不起，我知道错了。从今往后，我一定听您的话，一定不会再为儿女私情犯浑了。真的，相信我。 市政厅有一个秘书长的职位，你就从税务部到市政厅工作，算是好好磨练一下自己。嗯，好，一切听从父亲安排。认真点。 叶会长，不好意思，您怎么来了？不大夫，你好了。会长是叫我星辰吧？好，星辰，这次隔离局大火，幸好你舍身相救，不然云儿早就葬身火海。我真得好好感谢你才行啊！要不是云长去救我，也不会以身犯险，我应该向您道歉才是。哈哈，你们年轻人的事，我就不过问了啊。 爹，说什么呢？说什么呢？我说你年纪不小了，那么多提亲的，你一个都看不上，偏偏对星辰另眼相看，你以为爹看不出来啊？爹，你再这么说，我就不理。看什么看？你再看，我也不理你了，都不理。 好，爹错了啊！你看，闺女长大了，是不小了。星辰，你也不小了，有没有想过自己的人生大事啊？啊，会长，我来云海是只为一心学医。嗯，况且，啊，我家里的礼节太多，终身大事我一个人决定不了。这倒是，哎。 我听云儿说，你家乡在深山里面，家里还有什么人？我爹。嗯。兽医一心只想提高医术，别无他求。我们的事儿不用你管。哎，星辰啊！啊！还不追？ 云长，不是我不识趣，是族规难违。想当年我叔叔就是因为跟一个外族女子私奔，差点被处死。你们族规真有这么严格吗？就没有例外啊？没人可以违背族规，包括我。 我的情况你是了解的，但是我可以向你保证，我心里一直有你。
你以为谁会在乎？反正我会一直陪着你的。你说的，你可不许反悔啊！说到做到。喂，你们在干什么？就不怕我通风报信吗？还有叶云长，我告诉你。但还受了伤，他现在怎么样了？不是致命伤，在家休养呢。他上次把你抓进隔离区，还找人害你，你都不恨他？虽然他害了我，但是也救了我们。扯平吧。也是啊。要不我们买点礼物去看看他？好。你说你这孩子，你喜欢叶小姐你就喜欢吧，你干嘛非要替她挡子弹啊？啊，你知不知道我们家就你这一个孩子，你要是有个三长两短，你让我和你爹怎么办啊？娘，一点小伤这不没事吗？没事，快喝了。夫人、少爷，叶家小姐来了，快请。是。乔夫人好，怎么样，好点没啊？当然不好了。要不是我儿子替你挡了子弹，躺在这儿的恐怕应该是你吧。娘，上门都是客，少说两句吧。谢谢你来看我。哎呦，我立刻就不舒服了。怎么了？我现在很难受啊。哎呀，乔局长，您挡子弹也救了我一命，我肯定得来看看你了。你现在看完了吧？你快走，我看你就烦。来，把这喝了啊。这位气质高雅不凡，想必一定就是乔夫人了。不过我看您面色有些憔悴，想必是照顾乔局长过度疲累，是不是有心虚气短的症状呢？还真被他说准了。哎呀，最近我这睡眠呀，实在是太差了，总是晚上不停的醒。不过放心，我身边的这位叶医生是这方面的专家，给他看看。要是乔夫人不嫌弃的话，我给您看看吧。也好，那就试试吧。喝了啊。好。我看你状态挺好的，是不是很快就能养好了？自从认识你，我就厄运缠身。你怕是我的灾星吧？自己运气不好，怪我干什么？你信不信我现在就把你抓了？那你想不想知道事情的真相？有人想烧死隔离区里的所有人，然后嫁祸给你。如果云长死了，乔家和叶家势必会展开一场大战。看来你心里有数了，到底谁干的？娘，您到底在哪里？
当年到底发生了什么？为什么您突然不见了？这些年父亲对您也只字不提，不知道您是不是还活着。市面上的特效药是不是跟你有关系？当然不是了。你不说我也知道，我调查过，那些让人上瘾的特效药是你们从藤原斋那儿进的，现在你又断了他们的财路，他们自然想害你。既然你都知道了，我就实话跟你说了吧。如果我不帮他们卖药，而是任由叶云长治好了毒狐峰，那么日本人肯定会加害于他。现在你又研制出了解药，那么日本人自然也会对你恨之入骨。好，既然我们有共同的敌人，那就先把眼前的恩怨放下，共同对付日本人。你有什么资格跟我合作？为什么我们之前一直输给日本人？是因为我们总爱窝里斗，互相残杀。你和我之间死任何一个，日本人做梦都能笑醒。那场大火没有烧死隔离区的人和叶云长，他们没法加厚在你身上，所以只能想着干掉你。毕竟你掌握了云海市所有警备力量，让云海市乱才是他们的目的。这件事不好调查，你也很难派人去调查，所以这件事情只能靠我了。你说的好像有那么一点道理。行，我答应你。这件事情只能你知道，我知道，谁都不能告诉，包括叶云长。哎呀，这我知道。我问你，你以前是不是亲过叶云长？还有，是不是你让他跟我退婚的？那人家不想嫁给你，你也不能逼人家呀。我就想知道你亲没亲人家。无可奉告。哎，亲过没有啊？别问了。哎，哎，哎，吴星辰，云长，你到底亲？无可奉告。你回答我。走。哎，那乔夫人，我先走了。今天你好好休息，拜拜。你带我来这儿干嘛？我想带你来看这世界上最美的风景。好美啊。
好美。爹，坐。事情办得怎么样了？我都吩咐下去了。爹，喝水。不喝了，不喝了。您的病又重了，要不再找医生看看吧。老毛病是不好了。别这么说，养一养就好了。真爹。再过四个月，我就五十了。我是活不过五十了。爹，您放心，我一定找办法治好您的病。你很无聊吗？这什么呀？这是保养皮肤，对皮肤好的。啊，所以你就找我来试？那毁容是算你的还是算我的？怎么可能毁容啊？我会害你吗？啊？你看我真诚的眼神，会害你吗？行，那给你试试。这就对了，乖，来。看着我干嘛？把眼睛闭上。为什么？我让你闭上你就闭上。我就是想多看看你。那你看吗？
您稍等一下。给。辛苦您了，王秘书。嗯。您先去忙。好。母亲，我就快找到你了。那，你每天含着这块石头，念诗词一个时辰，只要坚持得下来，口吃，不药而愈。你真的假的？你以后定期来医馆，我监督你。如果不成，我倒赔你三块金子。一言为定。所以你要喊得更自信，更大力一些。嗯嗯，同学。嗯。这石头啊，估计已经掉到胃里了。要是排不出来，可能会胃部下垂、出血感染、胃部穿孔，还有可能小命不保。不是，这可怎么办？爷的，你救我呀！哎呦，别慌呀，早就给你准备好了。把这一桶油喝下去，什么都能排得出来。你这
这管用吗？这拿着。再信你一次。快点。快点。喝，你喝呀！快！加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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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哇！哇！怎么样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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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怎么样啊？啊？哎，感觉怎么样啊？到底啊？好像还是没什么反应。母亲，你骗我你！哎呦，惨了惨了！看来你这石头太大，这油不管用啊。这都怪你！哎呦，怪我？我让你含着石头，我没让你吃石头。你怪我干什么？你不让我含着石头，我怎么吃石头？我不是为了治你的口吃吗？你磕磕巴巴的，我不是为了让你说话流利点吗？行了行了行了，别吵了。多简单的事儿，肚子一开，石头就取出来了。不行，我宁可胃下垂、胃出血、胃穿孔，我也不开刀。还有什么别的办法呀？倒是还有一个偏方，我记得人家跟我说过，吃了这个东西之后呢，就能安全的排出来了。什么呀？大黄！哎，小姐来了。哎，哟！噔噔噔噔！哎哎，你们故意的吧？吃这么多！这吃的越多，排的越快。自己考虑一下吧。不是。哎呀，快吃！哎呀，快吃！哪儿那么多话？你吃，吃。吃的越多，排的越快，你知道吧？啊，吃！大口吃，大口吃！快吃，吃！嚼咽，咽，使劲咽，使劲咽！快点吃！吃了，马上就能排了。吃。嗯了，我整个耳朵里全是你嗯的声音。我上辈子是不是欠的？嗯，还要
要干这种脏活累活了。你干嘛呀？帮你打针，快点儿。快点儿。你们看，我找着了！怕什么呀？我就让你们看看，我都已经洗干净了。行了，你快拿出去扔掉吧，臭死了！我真的洗干净了，不信，我再喊给你们看呗。就是有点恶心。